聽我講幾句啊。剛才問題係乜嘢？簽名反佔中會係幾時嘅事啊？我一直都講，佔領中環、癱瘓中環嘅金融中心，喺組織者嘅設計當中咧係犯法嘅。一年前我係咁講，今日咧亦都係咁講。我本人我相信廣大香港市民都係唔贊同用犯法嘅行為嚟到表達政治訴求嘅。香港的言路是暢通的，我們有充分的言論自由，大家可以用種種合法的方式、合法的渠道來到表達自己對包括政改問題的一些想法和訴求，所以我不贊成用犯法的手段來到去促成對政改的某些目標或者訴求，所以又會簽字的。另外一個原因呢，就是我和廣大香港市民都一樣，都希望呢2017年能夠實現普選行政長官的目標，因此又會簽。我想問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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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政府的政策的，政府的政策呢就是我們鼓勵也方便大家用合法的方式表達大家的訴求，我們不贊成用非法犯法的方式表達訴求，而同時呢政府的政策呢也都是支持爭取香港早日落實行政長官普選，所以呢問責官員去簽紙支持的行動呢是完全沒有針對或者用英文說是 against 政府的政策的。梁先生，其實你今次簽名會不會對即其他問責官員或者甚至是公務員有一個壓力呢？沒有，我們也都有部分問責官員的同事呢在我未知道的情況下他們已經簽了字，這個呢完全是一個個人行為來的，我相信廣大市民也都會是這樣提，好吧。首先我想問一下這個政府是不是在幫這個反對派那邊拿一些回鄉證呢？如果是的話，其實時間表有沒有現在有沒有初步的方向呢？政府會尤其在政改這個問題上任何涉及內地涉及中央的事情呢，我本人和特區政府都會做好這個橋梁的角色，發揮好溝通的作用。我知道呢有立法會議員一般大家叫泛民主派的議員呢提出要求，希望呢能夠同中央負責香港政改的官員呢能夠會面。每一次我們收到這些要求或者訊息的時候呢，我們都會第一時間如實地向中央傳達的，而且我們一有了消息之後呢亦都會第一時間如實地向提出這些要求的議員或者是其他人士呢向他們反饋，向他們轉達，所以這個工作呢我們下去我們會繼續做好。我知道呢做好這些工作呢我過去我星期二的時候都講過有一定難度，但是我們會繼續積極努力去做，希望呢做好在政改問題上做好香港社會內部的種種協調工作，因為在政改問題上呢大家都還有一些關鍵性的分歧，而同時呢做好香港持不同意見的人士包括泛民議員的朋友呢同埋中央之間嗰個溝通同埋交流工作，一個呢係落去呢幾個星期呢我同特區政府喺政改問題上重要嘅一方面工作。梁先生，我想問一下，公務員冇簽名，公開簽名會唔會